陪你去看流星雨落在这地球上，让你的泪落在我肩膀，要你相信我的爱此刻为你勇敢，你会看见幸福的所在。小优，西门，照理讲，如果你现在冲过去给他一个拥抱的话，以后公主生命真的就完了。什么时候回来的啊？昨天晚上有没有跟珊珊跟庆儿联络啊？还没有。我是为了你回来的，可以跟你先约时间吗？好啊，给你优先插队的权利。那我可以排什么时候？我今晚上有约了。我知道了，那你明天的时间都是我的喽。拜拜。看样子，小月已经不是你最怕的那种女生了。不过她改变的实在是太不自然了吧？还好。哪有？就在家里发霉，好不好？哪关我什么事？怎样啊？那你都没有找我们啊？我最近很忙啊，没办法。难道一通电话都没有吗？真的很忙，我一些朋友有出一些事啊，所以真的没办法。对不起啊，改天再约你们出来嘛。就改天。现在不是在跟你们一起吗？很难得哦。哪？对啊，而且我们已经订好包厢了，你要跟我一起去。而且时间快到了，你都跟我们约好了。对啊，你不能反悔。快点啊！我们是订哪一家包厢？是不是隔壁的？对啊。对啊。好，那你在门口留话，我们等一下过去找你。好，真的是，我先跟我朋友说一下话。好好好。OK，拜拜。干嘛不一起走？你说呢？你一整夜都没笑过，而且我刚才告诉小优，我告诉他说你没在这。你很多事哎。也许吧。哎，你不要再啰嗦了。你自己应该知道小孩对你的意义啊。什么意义啊？我不是不知道，每个女人对我来说只有一个礼拜。你又来了。你这句名言不是每个人都会用的，好不好？我懒得跟你说。嗨，我可以跟你们喝一杯吗？我叫西门。然后就好像就是有一些营养学的，就教你讲话问。来了来了。
小姐，你一个人吗？我一个人啊。那我可以坐下来吗？对不起哦，我不希望你坐下来。有关系吗？我真的不希望你坐下来。那你玩得开心，来。谢谢。小姐，要喝点什么吗？刚那男子看起来不差。是吗？我没怎么去注意。其实来这里玩嘛，就是要交朋友啊。你可以跟他换一下手机号码，无所谓啊。我知道你无所谓啊，因为那些女孩子对你来说，也只是一连串手机数字号码嘛。你可以这样子啊，因为你是西门。你也可以啊，小优。你真的觉得可以吗？我能够完全接受你一切的玩世不恭，是因为我知道这是你一向的作风，我可以接受，我也不会在乎。但是你也希望我跟你一样，和别的男生交往玩乐，这代表什么啊？你从来不曾在乎我的想法，我的感受。所以说你根本玩不起嘛，小优。我们两个生活态度完全背道而驰，你不要再勉强你自己好不好？你刚刚跟我说话是想怎么样呢？约会、接吻，还是要上床？只要你开得了口，上述的每一项我都可以跟你做。你跟我走。怎么样？就像你身边那些女人，我玩得起了。这就是你想要的吗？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我去加拿大的每一天，我都在想你，所以我一定要回来，我不会放弃。我只会这样对待女人，你懂不懂啊？对我来说，朋友之间那条界限一定要画得很清楚。我不想伤害你。你不会伤害我，只是我一再看到你和那些女人玩过火的游戏，我看到是你在伤害你自己。你对我的期望太高了，你会失望。我只是不希望你再过这样的生活。好吧，看来如果我不对你坦白，你是不会放弃。我还以为我这辈子再也不会提起这件事情。我曾经喜欢过一个女孩子，在我高中快毕业的时候，那大概是我这一辈子唯一一次真正喜欢一个女生。你跟他说过吗？当我发现的时候，已经结束了。唯一让我遗憾的是，我在最后爽约了。爽约？告诉你一件更低级的事情，你知道当时我在干嘛吗？我跟别的女生在床上。从很久以前开始，我就习惯和那些我只知道名字的女生狂欢作乐。
是谁啊？来干什么？我送茶跟点心来啊。那我们3个一起吃吧。我看今天下来了，我还是先走好了。他只是我一起长大的朋友啦。这虽然不是什么好茶，但对不起啦，对不起。你还真是会挑时间，然后泡我家的茶还说不是什么好茶。没有啊，我今天随便逛你家附近遇到你妈妈，因为我刚好买了一包新口味的零食啊，想说分给你吃吃看，所以就跟你妈妈聊天，然后等你回来，然后好，算了，我不管你。零食，新口味的，赶快吃吃看吧。甜的哦。可是听说很好吃哎。小根在很小的时候，因为他的母亲是我母亲的挚友，所以经常到我家来串门子。第一次见面时，他就是带着一包零食。然后我们还说啊，后来这成了他的习惯，每次有什么新的零食，他就买来找我一起吃。小根跟我从小一起长大，也是唯一一个让我不感觉是女孩子的女性朋友。报警说找不到我。哇，那时候真的好开心哦，好想再玩一遍哦。你白痴啊！那么大还想着玩？你都快18岁了，还不去交个男朋友？你还不是也没有固定女朋友？我跟你不同啊，我每天都在过着一起一会的日子。怎么是一起一会啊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就是日本茶道里面讲的啊，意思是错过了眼前这一刻，可能就再也没有机会相遇。英文叫 very moment。还有学问哦。所以你的 very moment 一年至少有365次，对不对？哇，好舒服哦。喂 ，Julia， 我当然记得啊。现在啊，没有问题啊。我大概30分钟后到。拜。不好意思啊，我约会了。没关系啊，我也差不多该回家啦。我喜欢女生，是因为她们温柔又迷人，而且我也喜欢那种不具任何意义的温存。你每次都这样讲，其实我知道你同时跟很多女生交往。那你的最爱到底是谁？当然是你啊，Julia。你骗人。是真的啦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你不能再找其他女生哦。哦，什么意思？天长地久很重要嘛，可是我觉得现在快乐比较重要，而且纠缠不清的关系真的很讨人厌。西门，明天我们家族的茶会，你可以代表出席吗？可是我明天有事为什么爸不去？你爸到香港开会去。看到妈妈的表情，我就知道了，老爸一定是去找情妇了。要是你爸都在的话，那多好。一向随和的哥哥，也因为受不了这个家庭的伪善而离开了。这个家表面看起来很风光，
其实早已经四分五裂。我又来了，来了也不出一声，吓了我一跳。我就是故意要吓你一跳啊！新口味，变大。真的，我让你家这么多次啊，还是觉得你房间好单调哦。你看人家其他地方，像客厅啊，都那么华丽，只有你的房间竟然那么简单。那些华丽都是表面功夫啊，而且都是我妈弄。没错。哎，如果我在这边摆一只这么大的泰迪熊，好不好？不好。真的吗？可是如果这是我的房间啊，我就会摆很多很多可爱的东西。可惜我房间只有3坪大，连我自己都快装不下。其实我知道，小根不止一次看到我眼中的不屑与漠然，但他从来不多问，只是笑嘻嘻的耍白痴。看到小根的笑容，我那个寒冷的家才好像有了一点光亮。为什么男生都不喜欢布娃娃呢？我觉得布娃娃很可爱啊。谁会对那种东西有兴趣啊？而且对我来说没有差啊，你就像布娃娃一样。真的吗？我像布娃娃，那我就把自己变成这样，放在你房间里。我以为我们的关系不会变的，会这样子一直到永远。你真的很爱耍宝哎。好啊，你要当布娃娃就不要动哦，怎么样都不能动哦。你真的很会耍宝哎！小心柜子。要耍宝不先看一下后面，很危险，弄得满地都是零食。西门，我想你肚子饿不饿？我看你还是少吃这些零食好。你现在看起来营养不良。我以前比较像布娃娃吧。还好吧，你跟以前没什么差别。不过以后我就不知道了。我还是跟以前都一样吗？当然啊，我们都跟以前一样，一点都没有变。走吧，去吃饭。陪你去看流星遗落在这地球上。西门，你在发什么呆啊？有吗？大概是我在想事情。今天现场素质不错。好啊。你怎么一副意气阑珊的样子啊？没有啊，走啊。前面这些位置有人坐吗？不建议我们加入吧。
真的。我知道我的放纵生活，一切都不具意义，但是我只能这么做。小根的眼神令我发慌。哎呦，干嘛怕人家讲啊？今天 KTV 上考过你了，唱好多歌哦。对啊，不是上已经有公休了。那可是小根今天跟我们那边玩了。偶尔啊。对啊，小根是随便跟小朋友交往。对啊，他好像很喜欢你。你在说什么啊？才没有嘞！哎，不好意思啦，小根他人不错啊。哦，对了，我突然想到前面那顶楼有很漂亮的游泳池，我们要不要过去走走？哎，对啊，不然我们就坐到脚上等第一班公车再走，好不好？改天好了，好晚了。没关系的，对啊，走啦，别扫兴嘛。走。你怎么走到这地方的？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今天晚上都没有人啊，赶快上去。哎，哇，漂亮哦。对啊，你讲今天晚上都没有人，你怎么走到这地方的？漂亮吧？去那边看，可以看到很漂亮的夜景哦。真的吗？啊，好舒服哦。我们不会改变的，不是吗，小根？西门，我是 Angela， 你怎么都没打电话给我？西门，我是朱莉，你怎么都不来找我？西门，是我小根。我希望你来一个地方，明天早上5点来一个大楼的楼顶，你一定要来哦。我想给你看一个东西，地址是基隆路1段。没事的。如果我不去，我跟小根就会回到从前，就什么都不会改变了。喂，妹，你在哪里？我过去找你好不好？好，待会见，拜拜。It's not a perfect world， 挥别了爱情，要远走高飞。Here we are, it's not a perfect world， 让伤痕坦白，就不会痛彻心扉。不说，你也会懂的。我为何走了？让你自己学着勇敢，
也要学着坚强。没事的。你有听到我留言吗？有啊，可是我已经先约了别人了，不好意思哦。这样啊。你叫我5点钟到那边去，实在是太早了啦。你该不会一直在那边等我吧？我好累哦，我要先回去睡觉了。你要不要进来？我家有人做早餐给你吃。这样，那拜拜喽。你下次有空再来。小根，你怎么了？小根，小根。你鸽子是我不好，你不要哭了好不好？小根，再见了。看着小根缓缓离去的背影，我整个人只能呆站在原地。我的双脚就像在地面生了根一样，动也动不了。明天，小根一定会若无其事，再带着阳光一般的笑容来找我。明天我们一定可以回到过去，你说对吗，小根？陪你去看流星跌落在这地球上。少爷，请用茶。少爷，最近好久没有见到小根小姐了，不晓得她怎么样了。西门，对不起，我知道你来找过我好几次，我都没有见你。在你的一生当中，有许多次的 very moment， 一期一会。但对我而言，我的一期一会在大楼楼顶，等你来的那个早上。西门，你知道吗？那天早上的5点，阳光好耀眼哦。再见，小根。1年后，我在街上偶然看到小根，他和我一个不认识的男孩子走在一起。一直到现在，我都还忍不住会想，如果当时我跑过去紧紧抱住小根的话，现在的我们不知道会是什么样子。
真正的一期一会只有在那一瞬间而已。我不知道那天早上小根到底要让我看什么，但是我知道，那个机会一旦错过了，就永远不可能回来了。我永远都不会知道，他到底要我看什么。小根到底想让西门看到什么呢？小优，阿姨，你最近到底在干什么？每天都是3更半夜出去，弄到天亮才回来。你坚持一个人从加拿大回来，你妈妈担心的要命，拜托我一定要照顾你。你现在每天晚上都往外跑，你到底在做什么？你是不是做了什么不能让阿姨知道，会让你爸妈丢脸的事情？没有啊，我只是……好，那你解释清楚，这到底是什么？你列了这么多大楼的名字，还在上面做了记号，你要做什么？你告诉我。还给我。我没有做什么让你担心的事。小优，阿姨，我没有做让爸妈丢脸，或者是让你担心的事，请你相信我。现在是我人生当中最重要的一段时间，所以我求你不要过问，只要在我背后支持我就好了。不行，我要努力。
这已经是最后一栋大楼了，到底可以看到什么呢？快有点了。西门，我找到了。陪你去看流星雨落在这地球上。你会看见幸福的所在。小优，小优你回来了？星河啊，我打了好久，终于找到你了。没有，我刚才上课所以关机。现在知道你回来了吗？他不在学校，他在打工。哦，我知道啊，我知道他现在在打工啊。清河，你在学校有没有看到西门？西门？没有哎，今天 F 4都没有出现在学校。小优，你问我们从加拿大回来？清河，对不起哦，改天我们见面再聊。我现在有急事，如果你看到西门呢，你一定要告诉他我在找他哦。麻烦你了。你要找西门哦？你找西门有什么？对啊，其他小优，你等一下，每周到民事。你在叫什么啦？没有，你们今天有没有看到西门？小优找他。西门？今天都没有看到他。小优，等一下，美珠他们再来帮你找。你还好吧？你的声音听起来怪怪的。我很好，清河。找不到他，打他家跟他手机都没有连接。美珠他们也没找到他。喂，小优，我是美作。我想西门会去一些地方玩，我会帮你一起找看到他。谢谢。小优这种债，好像是认真的。走吧，不管什么原因，我一定要帮他找到西门。你在说什么？怎么每次都不懂？最近有没有看到西门？没有，很久没看到他了。好，去吧。对。西门，听说小优为你特别从加拿大过来。别再说了，没有一点可能吗？身为局外人，我知道你已经漂泊很久了。就好像庆二对杉菜一样，杉菜之前喜欢你，然后又喜欢阿四，可是庆二对杉菜还是始终如一啊。但是我们都知道那是不可能的，对不对？你没有必要拿青儿做比喻，他也有他令人心疼的地方。我要说的是，小优对我来说就像那样子。唉，我自己已经有一些想法了。想法就是不接他电话，尽量躲着他，然后对他凶一点。
不要现在几点？也快天亮了，现在已经4点半。小姚，你先回家吧。没错，道明寺，谢谢你们哦。天都快亮了，我看你先回去好了，因为我还想多找几间胖。好啊，小佑，我再带你多到几个地方。走吧。反正事情就是这样子。西门，然后我。哎，西门，你怎么搞的？我们找你很久，你知不知道？电话又不通。你们干嘛都盯着我看啊？我是稀有动物吗？好了，不要说了，我们时间不多了，赶快走啦！去哪里？赶快走就是了啦！我先走。哎，去哪里啦？哎，小怎么搞的？找新找不起，怎么回事？不知道。不知道你怎么找的，还跟真的一样。我想一定是很重要的事吧。喂，你们刚才在聊什么？没有。有点久了。是我好累，我们明天再去好不好？我昨天玩通宵哎。西门，你们现在在去不可，说不定明天不在这个大楼上。像你我觉得跟他们一起一会。对，就是这一句，窗前面的大楼，相信我真的很重要，因为我已经找到小哥要给你看到的东西是什么了。往那边看，对面那黑色的大楼，经过日出的阳光反射，看板上一些字会逐渐消失，不到3分钟。这是小根想要对你说的话。刹那间，你眼眶红了，我心也碎了，好多真心。他是白痴吗？一大早叫我赶过来就是为了看这个吗？我是西门哎。爱清晰地反反复复啊 Here we are, it's not a perfect world 挥别了爱情要远走高飞 Here we are, it's not a perfect world 让伤痕坦白就不会痛彻心扉。Here we are, it's not a perfect world 让伤痕坦白就不会痛彻心扉。
重量全部都交给我，牵你手，跟着我走，风再大又怎样？你有了我，再也不会迷路方向。陪你去看流星雨落在这地球上，让你的泪落在我肩膀。去看流星雨落在这地球上，让你的泪落在我肩膀。